为何会说他们是精品？咱们逐个给大家展示一下。首先看一下这一颗，这是一个坨坨状，而且在它的下部是形成了一个舍利，舍利坨坨状。这些素材都是小月狼鱼的素材。大家都知道，狼鱼里面如果是形成坨坨的，价位都是非常的高，非常的难得。这个装型还是不错的，到时间上面处置的过度还要去养一下。这一颗是收回来的一颗熟装，价位也不高，现在的叶片都已经变成了深红色。这个小叶狼鱼也是一颗熟装，而且造型非常的哇塞。咱们看一下一个过桥连体的造型，最重要的一点，咱们来看这里，这个主干这里整个就是一个一张皮，中间的枝干整个都已经腐烂掉了，就剩下外部的一张皮子包裹着，这也是它最大的一个看点。整体的造型非常的哇塞啊！这个下面的这个小叶狼鱼就更牛掰了，整体是一个大的肌肉坨坨，而且咱们看一下这里，这里还有一个聚宝盆啊，在它顶端这里还有一个大的一个孔洞，俗称聚宝盆。唯一美中不足的就是这里有一个大的一个接口，但是就算这样，这也是非常难得了。小叶狼鱼能长成这样的装置，不说完美，能打个90分吧。这一次不得不说，真是捡到了，每一颗都是非常的漂亮。下部也是一个肌肉的坨子装。这都是小叶狼鱼，肌肉感十足，而且咱们看一下上部，都是一张皮啊，整个里面都是空掉的，就剩下外部的一张皮子。这次收到的素材精不精品，你们说了算。这也是一颗小叶狼鱼。同样是一个坨子装啊，这个稍微大一点，下面的直径应该在20公分啊，20公分多一点。同样还是一张皮，咱们来看这里，然后这边两边都是一样的，全部都是空掉的，而且出枝非常的不错，在顶端都有出枝。当然了，想要成为精品还需要很多年的一个养护。这一颗小叶狼鱼的一颗舍利碳化装本来是值得再用的，后来呢我又给它调整了一下角度，给它做成了一个悬崖装，我感觉悬崖的话可能效果更好一点，你们觉得呢？